Hey, what's up, guys? I'm Mr. Yang. 今天教大家一些汽车品牌发音。Let's go.特斯拉，嘿，它的 logo 长得很像一个红钟哦。那红钟的英文怎么说呢 ？Red Dragon 呀，嘿。正确的读法是 Tesla。林肯，哇，这个车厉害了，它是第一辆为总统生产的汽车啊，所以它念起来跟人名是一样的 ，Lincoln。Maybach， 德语其实就是这样念的，英式读法是 Maybach， 美式读法是 Maybach。奥迪，应该大家都很熟了，这个圈圈，你比我还少一点。正确的读法是 Audi。劳斯莱斯，为什么会让我想到螺蛳粉？螺蛳粉，正确读法是 Rolls Royce。凯迪拉克，这个名字跟粤语的读法是一样的哦。该到嘞，英文就是 Cadillac。雪佛兰，其实这个真的有点难了 ，Chevrolet。不过它也可以简称为 Chevy。讴歌，其实它跟一个单词是有关系的 ，accuracy。所以它的正确读法是 Acura。哈佛不是 Oxford 吗？那是牛津哎。No good. Havel。雷克萨斯 Lexus。No good. Lexus。别克 Buick。No good. Buick。道奇这不是 Dog， 正确读法是 Dodge。悍马 Hummer。布加迪 Bugatti， 路虎 Land Rover， 宾利 Bentley， 迈卡伦 McLaren， 红旗是中国的哦，很厉害的。红旗好像没有英文，怎么样，都学会了吗？我是明明可以靠脸的，但偏偏不要脸的 Mr. Yang。